人教 PP 版5年级上册第一单元单词。我们拼单词要看好后边的音标，跟着进行像汉语拼音一样的拼读就可以了。old 老的。young 年轻的。funny 滑稽的。kind 体贴的。strict 要求严格的。polite 有礼貌的。hard working 工作努力的。helpful 有用的。clever 聪明的。shy 羞怯的。know 知道了解，注意 KM 字母组合 K 不发音。hour 我们的。Miss 女士。will 将来。sometimes 有时。robot 重音在这里。robot 机器人。him 他。speak 会说会讲。finish 完成做好。